我最近不是做了好多自制的东西吗？但是翻车的太多了，我怀疑这个房子 wind water 不行，所以密谋了好久，决定搬个新家。但是这仨活爹搬家公司怕碎，多数都不接，路程其实就10几公里，我决定拿手推车给他推过去，就当团建的。完怕路上饿，还做了不少蛋堡，肉馅放的这个乌江青盐榨菜，升级减盐30%，提味增鲜，老人小孩都能放心吃。然后我们现在住这个房子吧，是6楼的楼梯房，这仨爹加起来得有500多斤，完还没个邻居。下楼下了6个小时，我上一次因为下楼直不起腰，还是在7年前。那年我他妈下了个泰山。完绑完酒，我们就上路了。路上好多人问，这是要出夜市呀，还是要出国呀？然后推了3个小时，就遇到了这次搬家的最大难题，就是跨江。我们需要把这800多斤搬上桥，但是使出了吃奶的劲儿，发现它根本就一动不动。完说先吃点饭吧，就在道边支了个齐齐哈尔 BBQ。我发现烤肉加榨菜这个搭配挺绝，吃着特别开胃，而且小小方便，妥妥出行必备。但吃完饭发现还是抬不动，就开始找朋友，给通讯录都要翻出火星子来了。这段实在是太燃了。半夜11点多，除了我那几个活该倒霉的哥们，还有好多特意赶来帮忙的粉丝，甚至还有个哥们跟对象吃饭呢，给对象扔了自己打车过来的。这10几个人少一个，我们可能都上不去这个桥。如果有记载的话，这一定是人类历史上一个特别伟大但没什么用的奇迹。后来感谢了各位爸爸，但余生的路我们还得自己走。有个哥们给留了个拖车绳，这算救了大命了。过桥的时候，上坡就拖着走，下坡就推着走。虽然中间推车抛锚了几次，但还算顺利。然后就一直这么走啊走啊走啊，感觉这一宿给身高磨没2厘米。后来遇着个出来晨跑的大爷，他说：“你们这是要去西藏吗？”我心说西藏在哪儿我是不知道了，但西天可能是越来越近了。等走到新家的时候，天都亮了。巧合的是，这边也没有电梯，我们就这么一顿一顿往上挪呀，感觉每使一次劲儿都在脑淤血的边缘。最后用了2个小时才给他仨整上来。这3瓶酒到家一滴都没洒，要感谢的人太多了。我们现在虽然喘气儿都困难，但还想先给大伙磕一个。完稍微收拾了一下，房东说在露台给我们留了个惊喜。我走着就发现这爹给我们留了个10年的，我服了，他居然管这玩意儿叫惊喜。狗棚自远方来，直奔我老窝而来。我今天又让人掏了水，今天的哥们都主动要求干点活。我说爹你别干了，等会儿你再给我弟家房子拆了，咱聚一次没必要。然后我又是记几个从扒蒜开始，这3斤多羊排花我150块钱，我等会儿得盯这个吃。差不多就可以上灶了。今天没买龙虾啊，今天人多刷不起。有人说这个冷冻的虾尾别吃，不新鲜。我没吃，我这不给哥们做的吗？我今天还是准备了几个硬菜啊。今天吃挺补啊，人家上你家来，你费心思准备几个拿手菜，串门没热菜，我真接受不了。你一会儿切几盘熟食，一会儿煮几盘海鲜，我就不明白了，哥们，我大老远来上你家吃自助来了，我咋吃大米饭呢？你瞅咱整这玩意儿能不招人吗？来看我们今天吃啥啊？哎，哥们，你靠我边来。来，咱们从这边看吧。祖传排骨汤、蒜蓉龙虾尾、虾仁芦笋羊肉片、土豆炖茄子水果茶，还有一锅烤羊排。那我们就先吃饭了，行不行？哎呀，你是不是得减肥呀？别看了。我最近特别馋那种满是汤汁的蟹黄汤包，但是哈尔滨没有专门卖这个的饭店，所以我买了35斤螃蟹，打算试试这玩意儿在家能不能做。算着之前做蟹黄面，这已经是我们第2次和螃蟹打交道了。我算是发现了，扒螃蟹活它真不是人干的，而且现在螃蟹特别肥，扒的时候很难忍住不吃。我们为了能互相监督，还现组了一道流水线，并且确保每个岗位都多少有点油水。但就这，我们还是出现了一些意外损耗。我低头一看呢，我这裤子还打包了2两。这些是我们7个小时一动没动扒出来的，炒完了一共是6斤6两。我寻思这包上包子不就能吃饭了吗？但是世事难料啊，这包子根本就没个包。这个汤包啊，它讲究一个皮儿薄，所以对手法就有很高的要求。我夯包了一下午啊，翻车了无数回，愣是没得到一个完整的包子。后来我试了一下日式记的方子，它是2叉面粉揉成团之后反复擀压15次。这老高级面粉这么干可太变态了，我一下梦回醒时苏啊！我们擀了2个小时才擀好，然后包完膜给它醒一醒就能用了。到这儿我才明白，合着扒螃蟹是这里他妈最简单的一步啊。但擀完皮有点饿了，就寻整口吃的先垫吧垫吧。这箱零食是我从拼多多上抢的，他们最近7周年庆加大补贴力度，出了个零食任意抽的活动。我抽到了自嗨锅、虎皮凤爪、元气森林、乐事薯片啥的。这平时买得花好几百，现在直接白嫖。链接放评论区置顶了，这是粉丝专属入口，链接在就说明活动还在线，你们赶快去试试吧。然后这回的面皮就非常筋道了，甚至真的可以吹成个大气球。完包子褶我也不纠结了，爱啥样啥样吧。我决定换个思路，我这顿往里塞馅儿，最小的还包了8两。
我寻思这活都干了2天了，还一口没吃上呢，我必须得来一个报复性包法。经过了2天2夜，我这汤包终于要出炉了。得力于日食记的配方，这么沉的馅儿，那包子愣是一个没破。这汤汁吸一口又鲜又甜呢，这是我长这么大第一次用勺吃包子。完天蟹壳让我煮汤了，做了一锅没有科技的蟹粉豆腐，这味儿真鲜呢。然后我算了一下，每个包子最少包了5只螃蟹，光成本就200块钱了，它活该好吃。不过这玩意儿好是好，就是寒性太大了，大半夜的没敢吃姜，就把夏天做的红糖姜块翻出来了。我怎么也想不到啊，5个月前遭的罪，今天居然享上福了。你说这事儿整的。我上个月花重金买了个烤全羊的配方，今天总算赶个大晴天，我买了只38斤的羊，看看在家能不能烤成功。但这活从来没干过，怕又干1天1宿，等第2天再吃不成隔夜羊了吗？所以就决定奔点先飞。凌晨3点天刚亮的时候，我们已经把砖搬回来了。这砖呢看着不多，但加起来得有1吨多，搬上楼之后心都突突了。这回我整明白了，空腹有氧啊，未必会减脂，但一定会折寿。后来搭槽这个过程证明了一个事儿，就我们几个这个智力啊，那只能说有但不多。3点就给砖搬回来了，没想到13点的时候还他妈搁这研究砖呢。得亏我哥来的早啊，他来之后20分钟就给解决了，他算是给这全羊保住了。他要是不来，我们下午可能就改成磨刀剔骨串羊肉串了。然后晚上吃饭回来好多人嘛，我们搬出了待客的最高礼仪，就是石磨豆浆。过程就不细学了，那天看着小胖惊喜4连直播的算是掏上了。后来手机热的都需要保护了，我们还在那拉磨的。事实证明，人类站在食物链顶端是有原因。就这天换头驴来估计都得累吐了，但我们却奇迹般的挺住了。完到了下班点儿，我们同学陆续都来了。这脸皮薄的串门还带东西来，他在德国买了一瓶易烊千玺同款的宝格丽香水，特别清新的茶香味，而且留香时间很长。最近他们还上了好多小样，可以先买小瓶的试试味道。链接放评论区了，现在点还有机会抽1000块钱的无门槛券，还有好多护肤品的活动呢，有需要的赶紧去看看。后来这羊烤差不多了，突然发现个事儿，就一直在这转也没注意，这羊不知道啥时候烤丢一块肉，骨头都没了。我寻思这也不合理呀，这再烤下去不眼瞅要给羊火化了吗？完这羊让我们烤的也没啥卖相，就干脆把料全撒上了，看着不好看，但吃起来贼香。然后今天最大的惊喜就是我把后院收拾出来了。我租这个房子的时候就是为了这一刻呀，这个氛围感太好了。但今天这个生物钟也是大爆炸呀，原来都是1天1宿，今天是1天1宿1天，还不一定喝到几点。本来寻今天吃饭早能调调作息，这还调个嘚儿了，一起摆烂吧。哈尔滨太热了，上隔壁的隔壁来凉快凉快。这民宿的房东挺性情，骂骂咧咧请我们吃好几顿饭了，这就属于跟我们爷俩尿到一个壶里去了，你知道吧？咱能占人这便宜吗？我说那么的，晚上我给你掂这俩菜，你看看我这手艺咋样？主要他家楼下馆太贵了。今天认真了啊！你看像这个鸡爪子、炖牛肉，还有酸菜鱼，这要不是什么大人物上我家，那都吃不着。但其实上礼拜来俩女同学，我也做了些。我怕这小子吃不惯，再埋汰我给来了一套 DBC 3连。你看咱这个豆角孬的，你再看这个肉段烧茄子，还有这个尖椒护心肉，我这也算是领他体验一下哈尔滨盒饭文化呀。完了，我让枸杞整点喝的，他这一下订这老些。我说你干啥呀？穷家富路啊？他说不是，用奇尔卡点的，这卡点外卖7折起，每天最高领66块钱红包，上支付宝搜奇尔卡就能免费办一张，这2枚扣才花10多块钱。昨天开个优酷会员才4块多，贼合适。点评论区链接也能领。我发现这小子花自己钱的时候都可仔细了。最后从他家冰箱里掏出2个青菜炒一炒，赶紧上炕吃饭。来吧，吃香香了，酸辣土、煎糊、断茄、外五、卤爪、酸鱼、孬角、小烩牛。这个房东看我在这拍挺紧张，我说你客气个嘚儿啊，当自己家呀哥们儿。这牛肉汤泡点饭，这豆角汤再泡点饭，我的妈呀！你就说在家这么吃一顿，是不是比出去吃省都好吃多了？完了，饭吃了一半，房东说要上学校接他妹妹回来，放暑假了。我弟这家蹦高跟人说，快去吧，我给你热热菜，回来让妹妹吃热乎的。快30年了。我从来就没见他这么孝顺过，真的。